来看好了，以后想吃干锅鸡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干香入味，麻辣过瘾。只要你愿意花个几分钟，就能轻松做出和饭店大厨一样的味道。首先，我们做干锅鸡就选这种子鸡或者三黄鸡啊，这两种鸡肉呢，肉嫩，口感特别好啊。这个鸡肉呢，我们先给它剁这样麻将大小的筷子啊。那这里呢，我得问问姐妹们了，鸡鸭鹅、猪牛羊这几种肉呢，你们比较喜欢吃哪一种肉？到底是哪一种肉好吃一点呢？好，鸡肉剁好以后呢，我们先给它调个味，去个腥啊。看好了，我们往里面加一点点盐入个底味，胡椒粉呢来上一点。然后呢，这个生抽啊，这个勺子呢，我们来上一勺生抽。这个去腥的好帮手呢，就这个花雕酒了啊。我们给它来上个脸瓶盖子啊。就这样呢，给它抓一抓啊，抓拌均匀。放了这个花雕酒呢，它的熏效果特别好啊，做出来鸡肉啊，既有香味也有腥味啊，那是真的特别好吃的啊。我们就这样呢，给它拌一拌啊，拌匀了啊。好，我们拌到这种啊有点发黏的状态啊，这时候呢，我们放点这个淀粉啊，多放一点淀粉。这样呢，给它拌一拌，拌匀了啊。好，这样的话，鸡肉就基本上就完成了啊。最后呢，我们再往上面淋一层这个食用油来锁住水分，就 OK 了啊。好了，这鸡肉腌好以后呢，来接下来我们开始炸了。这个炸鸡肉呢，我们保持在6成油温。如果不知道分辨油温的话，来，我再教你个小方法，拿一个葱，你看看这样放下去，是不是周围冒小气泡泡？这时候呢就6成油温啊。我们把这个鸡肉啊，给它慢慢的给下到锅里面去啊。小心烫啊，慢一点放。刚开始下锅的时候呢，我们先不要去动它。让它在这里定个型。好了，我们大概进行30秒了，我们把这个鸡肉啊给它推一推啊。这时候呢，鸡肉呢，你看都不粘在一起了，对不对？如果你刚开始下锅去动的话，这鸡肉啊给它翻动的话，特别难看了啊。我们炸到什么程度呢？你看一下啊，把这个鸡肉啊表面炸的金黄色的时候呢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先给它捞起来啊，先全部给它捞起来，一会儿啊我们再复炸一遍，复炸才是酥脆的关键啊。好，等油温再次升高呢，把这个鸡肉啊下锅去复炸啊，大概20秒钟。复炸呢是鸡肉酥脆的关键啊。好，差不多呢，我们给它倒起来，慢一点啊，小心烫到手啊。这个油温可热了啊。全部倒出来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开始烧了啊。锅烧热以后呢，我们往里面加点油，油热呢，放入葱姜蒜，还有提前准备的干辣椒、花椒一起给它放里面。我们这个川味之魂呢，一勺干锅酱给它搞里面啊。如果没有干锅酱的话，你可以放豆瓣酱也是可以的，它们效果是差不多的啊。那把这个香味完全炒出来以后呢，我们倒入鸡块，然后呢，最关键的一点就是这个花雕酒，我淋一点放旁边，我们继续给它炒就行了啊。把香味给它炒出来就 OK 了啊。出锅放洋葱、蒜子、青红椒，然后呢，给大火啊，就这样的，再给它翻炒啊，就可以出锅了啊。你看看这个味道香不香？你看看漂不漂亮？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在锅仔里面放点洋葱丝垫底啊，增加香味的，而且防止粘锅糊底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个炒好的鸡块呢，你看看啊，我的乖乖，你看漂不漂亮？这样做的干锅鸡麻辣过瘾，鸡肉呢香辣入味，真的太好吃了。我的乖乖，就这个干锅鸡怎么样？有没有食欲？如果100分的话，你能够打多少分？我现在尝尝看，看这味道怎么样啊？直接上手。鸡肉特别香，特别入味。最后呢，关注我，让你做菜啊每天不翻车。